好辣，介绍有六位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错误迷思害惨你，今天好辣医师团要来告诉大家网络疯传哪些错误谣言让你健康受到威胁啦。好辣军团们又误信了哪些网传谣言呢？值班小护士李毅，大家好，李毅。恭喜我们智能治疗师黄彦君出新书了，恭喜恭喜！我这一次呢，又是出跟小孩有关的书。对，因为其实，在复健科里面，蛮多大人小孩会一起来求诊。那我们看到很多，他们会来问小孩的专注力啊、情绪不稳啊，或者是学习的状况问题。其实大部分还蛮多跟大人有一点关系的。对，其实比如说像是生活方式啊，你讲话的这些语句啊，怎么使用都会影响到孩子的状况，所以这一本书呢，就是想要让大人可以检视一下自己，比如说我们在对待孩子的时候有没有需要调整的地方。他既然有你们，干嘛要看书呢？就是因为我们讲的话有时候来不及记下来啊，或者是有一些回去他们可以针对自己的状况做调整的，所以变成父母要父母亲要念，对对对，还是要好，恭喜你。我们现在谈的就是网络啊，其实资讯很发达。常常来的东西，每天看的情形不一样。对，大家比如说啊，这个原来过去传说蒜头是抗癌第一名，结果不是，结果还有抗癌的更好的，竟然是。当然当然，然后你要进去看。对对对，上不了，有时候还要付费。对，还要说什么？哦，原来是个胃什么样，这样会产生胃癌啊？原来我们吃的都错的。对。哦，这种资讯比比皆是。对。但哪一条是真的，哪一条是假的？资讯常常在变，所以我们今天要请我们的医师来看看，你还在看这些吗？网传迷思到底哪一条可信？胃药吃太多会不会增加失智的风险？如果会，不大家都有失智风险呢？我觉得会吗？会增加失智风险吗？我觉得会。陈依依会，你呢？吗？我觉得应该不会吧，不然的话为什么他要连吃药都还要配上胃药给我们吃？对啊，有失智风险他就不会给我们吃。可是这个问题有点陷阱啊，是不是说西药会这样，中药的胃药不会？中药有胃药？有啊，中药胃药，中药胃药是胃散那种的啊，那你其实西药那个一颗一颗那才西药，对不对？所以这个问题很难回答。所以瓜哥觉得是什么？我觉得西药会，中药不会。我觉得不会，他一半一半，因为每一个人胃都是不好的嘛。你有看到谁胃是好的？对，现在很多胃大鱼大肉。而且我敢发誓，大家都有，虽然没有大家都吃安眠药，但大家都一定有吃过胃药吧？对啊，所以说那个失智满街都失智的人，对，觉得会，因为我还看过他会有什么心肌梗塞，还会骨折，胃药哎。我上次看一个什么，你看就是你这种迷思，乱乱宣传，我想说好可怕。你为什么认为会？因为我觉得东西西药东西吃太多都会不好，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有风险的一个药吧。你这样讲又有点道理了。对啦。但是我们不要以讹传讹。好，对，真的。还是我们请来医师，他也会以讹传讹。好，这个答案哦，暂时给他一个圈的。啊！别讲暂时哦，暂时。对，真的。暂时，暂时。但他说法跟我一样，就是中药不会。啊，没有，不是那个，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他西医。那你说，我就想，其实那个医学的研究哦，有时候你十年前的答案是对的，不一定十年后是还是对的啦。我先讲啊，为什么胃药不能吃太多？胃里面有很多的什么胃酸嘛，胃酸很酸嘛，它为什么要这么酸？第一个帮你消化食物，第二个它是你吃了那么多脏东西进去，胃酸如果不酸的话，你不是吃了一大堆细菌进去？对，要消灭。那很多细菌在胃酸里面就被杀光了，所以胃酸是你实际吃东西的第一个保护的地方嘛，不但帮你杀菌，还帮你消化一些东西，而且身体有很多的稀有元素或是一些奇怪的一些营养素，它是要在酸性的环境之下才容易被吸收。所以如果你吃了胃药，因为胃药一个很基本的原理就是改变你胃的酸碱值嘛。你改变了胃的酸碱值之后，你细菌杀不死，你是不是会改变里面的细菌的那个样子，就不是原来应该有的样子？第二个，你很多稀有元素可能就会改变了。好，它也会改变你肚子里面的菌虫。之前我有一个朋友的爸爸哦，他才57岁。那天我朋友就问我说：“哎，他爸最近是不是失智？”我说：“你为什么觉得你爸失智？”他现在最近都不大讲话。我说：“会不会是忧郁啊？”我第一个想到是他爸退休了，很多人一退休就忧郁嘛，就没有工作就忧郁嘛。他说没有，他爸还在上班，只是最近都不大讲话。哎，我一听我就觉得怪怪。我说：“那你带他去看神经内科，搞不好真的是早期失智。你早点处理的话，搞不好就不会那么严重。”他就真的带去看神经内科，那是我的同学。
他就说，哎，你那个你介绍来那个病人其实没有失智，我说什么？他说他给他做那个记忆力测试，哦，他说那个记忆力比他还要好，他没有失智，他没有失智，他什么都记得，他没有失智，那不是失智，可能是忧郁，叫他去看那个精神科，就跑去看精神科。接着跟他聊一聊的时候，确实好像有点忧郁，就开始给他一些那个抗忧郁的药，就吃了几个礼拜也没有好。后来想想说，会不会是那个男人的更年期？后来因为找不到原因嘛，他还真的开了男性的睾固酮给他吃，就其实也没有改善啊，哎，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后来他跑来找我说，他说，哎，你介绍的那个医生就是神经内科跟那个精神科看起来也两光两光的，看了两下好像他爸爸还挺忧郁的啊。我说你爸到底还有什么毛病啊？他说有糖尿病啊，有高血压。所以我说你那个药物你都给那个精神科医师看了嘛？因为我怕说会不会有些药物会引起这样子，你不知道。他都看了、啊，他们都说没问题啊。我说你爸到底还有在吃什么？我在想会不会吃一些中药还是干嘛？他说没有啊，除了这个之外，就是吃，然后就是会吃胃药，只要胃一不舒服就开始吃。很多老人家吃胃药当保养。对对对，他就开始吃。他说那一次很痛，他吓到，后来吃胃药发现很舒服。他有时候今天要出去应酬，他早上就会先吃胃药预防的。到后来越吃越夸张，几乎是照三餐在吃。我说你拿给我看一下。他吃那种很强的胃药，很好的胃药，你知道吗？这种胃药，就是我讲的嘛。你，好，我就跟他，其实那时候我没有很确定，我就跟他讲说，我就说，哎，叫你爸先把胃药停掉，好，他如果胃没有，你叫他先停掉，硬叫他停掉，然后你叫他去吃一点益生菌。他才问我说干嘛这样？我说你先这样试试看。就我真的骗你，三个月之后，他就觉得他爸比以前开朗多了。我就说他后来还问我说为什么会这样？我说有可能是你爸胃药吃太多，改变了他整个那个。菌虫的样子，对我说你就先不要吃，然后再吃益生菌把它补回去，也许会变得比较好一点点。但是我还是要讲了哈，这里答案为什么我说有可能是差的原因，就是因为说，第一个没有人叫你胃药吃这么久，没有人叫你胃药吃这么久，不要当保养吃，对，不是当保养，但是。药永远都是有病才在吃的，而且这个跟我爸爸的案例很像，因为像我爸就是在四年前的时候，他胆囊切除，他胆囊切除之后，他变他吃什么东西他都会很快就跑厕所，像尤其是卤肉饭那种比较油的，他会很快。有一次是他真的不小心就可能便秘的那一种，所以他就变成说是他现在吃东西他压力会很大，心情很不好，他就真的是去日本，就是请如果有去日本或者没有请朋友都带胃药，他胃药变成像照三餐吃，他吃一个让他自己心里面舒缓，然后变成他东西。也不太敢吃，然后胃药又当饭在吃，然后他后来就变成是，他说他头也痛，然后心脏也痛，什么都痛，可是他就是做健康检查，发现他骨密度比年轻人还高，就没有病，可他就一直说他会不会得脑癌，就一直变得好像很忧郁症的感觉，对，然后后来我们就去给加医科看的时候，医生才说是他有可能是因为长期情绪不好，变自律神经失调。就是你刚刚的药哈，他说有致癌物质，你是在合成过程发现的亚硝基二甲胺。你讲的是什么药？是那种胃散吗？它是一个抗组织胺的药物，就广告行销很多嘛。那这个东西在很多地方都有，例如说自来水啊，例如说我们吃的一些肉类、鱼腌制的鱼啊，或者是一些热狗啊，这些其实它里面可能都含有这些东西，而且都比药物浓度高。欧美他们的态度不是叫它下架，它是发出警告。原因是因为胃药大部分不会长期使用，所以他警告医师说，跟所有的医生讲或所有的病患讲说，如果你在吃胃药，不应该长期使用啊。如果要用长期使用的话，必须要有特殊的考量，或者是你必须要去做其他药物的选择。其他药物选择。所以其实这个药在胃癌方面，依现在来看，可能它的重要性没那么高了。这第一点。第二点是台湾的话有做出检验，大概大部分的药含有同样成分的药物，跟它是原本同样成分的药物含有这个致癌的东西的比例其实很低，所以现在使用上这个药大致上还算安全。刚才讲一个比较强的胃药了哈，江医师讲一个比较强的胃药，它叫。亲子胖补抑制剂啊，是目前为止抑制胃酸最好的药啊。它争议点就真的非常多了，原因就是刚才讲几个，第一个，它胃酸降很低的时候，细菌量会增加。第二个是它本身在使用的时候会让我们的胃泌素增加。这在动物实验发现，这些都会导致胃癌的产生呐。可在人体呢，到底有没有相关性？我们发现，在研究里面，因为它这个没办法找两组健康人去做研究，只能做一些回顾性的文献嘛。发现使用多人的确胃比例是比较高哦，但是只能知道是关系性，它不见得是因果，因为有两种可能嘛，第一种是他吃了这个胃药导致他胃癌嘛，第二种可能是他胃不好啊，所以他会长期吃这个药啊，所以这些胃不好的人可能本来就比较容易得到胃癌，可是最终结果的确吃越久胃癌比例是越高，所以如果要使用之前，其实现阶段认为你一定至少要做一个检查，为什么呢？例如说我们现在不能知道他一定的关系嘛，可是如果说这个人已经有家族病史，有胃癌家族病史，或者他有幽门螺旋杆菌感染，特别注意。对，例如说胃里面发现有
胃腺瘤啊，或者是他有肠黏膜化生这些，或者曾经胃开过刀，这种比较容易致癌的体质，比较容易得到胃癌体质的人，他可能使用上要特别小心，就尽量不要去使用。如果要使用，也尽量不要长期啊。对，就还是那句话，不要当保养。对。对。那过去我就有一个案例，他就是一个太太，他就是老太太，哈，大概60几岁，那他是胃不舒服，他吃就建议他就开胃药给他吃，可是那他吃一次他觉得有效。可是他常常会要拿药，我说这吃已经吃了2-3个月，这不行了，这应该要做个检查。因为通常我们要只吃个2个礼拜1个月，一直没有改善，这会有问题啊。建议他做检查，可是他说他很害怕胃镜啊，建议他做无痛啊，他很怕麻醉啊，所以他脑筋坏了，不管怎么样都怕。都做，男友完全没麻醉。对对对，就是他，反正不管怎么样，不是怕内视镜就是怕麻醉啊。对。所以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建议。那后来他就断断续续来，他后来我才知道，他去外面也会自己去药局买药局，他就建议他买这个更好的胃药，自费胃药，吃一次的确真的很有效。就后来隔了1年半之后，后来他回来就大黑便，然后他本来是不愿意做胃镜，可是因为他刚刚那一年刚好娶媳妇，娶完媳妇之后，他媳妇是医务人员，跟他讲这个一定要做胃镜。后来他儿子跟他媳妇极力游说他之后，他就决定做胃镜，一做后来就发现是胃癌。那刚才有讲到那个失智的问题嘛，其实在胃癌里面分很多种啦，它不是只有单一种，有胃酸的，抑制胃酸的，有铝盐制剂，也有抗乙烯胆碱药。抗乙烯胆碱药是什么？简单来讲，它是让我们肠胃道蠕动会变得比较慢，治疗腹泻的一些药物啦。那么抗乙烯胆碱药已经明确确定它跟失智有关系，确定这是有确定的。可是因为这个药不会长期使用，因为你长期吃会便秘啊，所以这个药不会长期使用，所以这个大概还好。但是如果你有假设说有人，你假设家里有人他会长期的腹泻，那你如果去药局买药，那可能要小心啊，就是说你不要有效就一直吃啊。因为假设说你会有这个问题的话，可能可以改用其他的药物来做止泻效，例如说有一些钙离子断剂也可以，不需要一定要用到那种可能会导致失智的药物。那其他两个呢，例如说刚才讲抑制胃酸比较好，要亲子朋友抑制剂，这个也在争议之中，但是不管怎么样，因为它有胃癌的风险嘛，所以它也是该使用才使用，不应该使用就不要使用。那铝盐的话，哈，过去曾经有人在讨论说铝盐到底跟失智有没有关系？我们不是说那个锅子不要买铝的？对对对对对。当有一阵子吵得很凶嘛，不是？对对对对。在当时阿兹海默症他们去做脑波解剖的时候，发现它各种金属含量比较高，锌、镁、铝都比较高。那后来发现铝的部分是特别的高，所以这件事一直在讨论。我们接触环境很多东西都有铝，例如说铝罐，对，铝罐也会，它其实可能会溶解，铝锅可能也会。然后实际上我们在吃一些，例如说你在吃那个油条，它里面的一些添加物里面其实都含有铝，它才会膨胀，就里面的明矾它其实都含有。可是我先跟各位讲了哈，我先跟各位讲，这个争议很多，你去查这个争议，有人认为会，有人不会，文献一大堆，那个一搜寻起来5-6万篇的文章，那看起来很可怕。所以我就说中药就不会有这些了。中药也是有啊。中药怎么会有这种什么二什么乙烯米什么碱什么？其实都可能会有，都有吧。中药也会有，在铝的很多东西，很多食物里面其实都含有，因为其实铝在我们的化学分子里，非常地方多地方都有。所以一种食物不要吃太固定，早餐都吃油条豆浆，你吃一辈子。要换要换啦。要换，所以不能太固定，中毒也不太行。所谓都会成型的，那个东西也是长期的。对，伴侣固定。所以重点是不能偏食。还有什么伴侣固定是什么？伴侣。不要太固定。其他东西不要太固定，伴侣要固定。伴侣要固定。倒觉得什么东西都固定，伴侣倒是。但我自己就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如果真的胃痛要看医生，因为我自己有乱吃止痛药跟胃药，后来胃溃疡住院，因为我是一个生理起来经痛会非常痛，然后头一两天的时候是没办法下床跟出门的那一种。那时候朋友就跟我介绍说，有一个日本很有效、大家都风靡的一个止痛药，然后又是速效定，然后我就觉得哦，早上起来经痛，然后头又痛的时候，就先喝一杯咖啡，再配2颗止痛药。然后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其实真的蛮有效的，有时候1天2颗可以撑一天，但有的时候3-4个月过去之后，我发现，我一天好像要吃到4颗，再就6颗，再就8颗，对。然后我就觉得说，好像后来没效，越吃越多，越吃越痛。这个时候后来除了腰很痛以外，我后来就变得胃很不舒服，一直到有一天是我跟朋友吃完麻辣锅回去之后，我胃痛到受不了。胃不好还吃麻辣锅？对，没有想那么多，但胃痛到受不了。然后我那阵子就是又每天吃胃药，一直到有一天我又上吐下泻，然后又胃痛，然后赶快送医院的时候，医生都说我很严重胃溃疡了，然后再晚一点的话可能就胃出血。所以我就
就觉得胃药好像也没有那么有效啊。我们看第二，不用太严格，血压标准可以加权年龄计算。是吗？真的可以这样算吗？有有有，你要是老人家，你80岁，你加82，然后162，你的血压只要80岁的人血压控制在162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60就要加82，所以我如果量到140以内就算正常。你90岁再加80，所以你如果90岁的话，170还算可以容忍。对，我觉得这个有点胡乱，有点夸张，心太高了。但是我观念，我认为如果你上了60岁到140以内，我觉得还可以忍受，如果高还是不行。对啊，这个瓜哥讲的其实很有道理啊，这个其实是错的。刚好这个题目说是个加权，对不对？就是3天前，就是我家族的群组里面就有一个长辈就刚好传一模一样的讯息，对不对？是有现在在传，对，我就跟他讲说，刚好3天后我要讲这件事情。那我先讲那个简讯，大家可能回去，如果大家有那种家族群组的话，大家应该都看过某某血压计算方法，就是年龄加多少哦，那年纪越大加越高，所以甚至你到100岁，你控制在180以内都没事情。嗯，那上面甚至他，我记得那个简讯，因为我3年前才看过嘛，他那个简讯上面还开头还写说什么什么惊爆什么美国最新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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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把美国听起来很有说服力，有把美国抓出来。对对对。那我这边跟大家讲一下哈，真的这个是绝对错的啦。哦，那以目前来讲，我们心脏，我们血压的控制来讲，目前来讲就是以三个地方的标准最严格，一个叫做美国，是叫美国心脏医学会，另外一个叫欧洲心脏医学会，就是全世界最先进的两个地方，另外是我们台湾自己本土台湾心脏医学会。其实这些这每个医学会，它在2-3年就会制定是所谓高血压的标准，要控制在多少叫高血压。那的确哈，在4-5年前的学会，大概2014那一代的时候，的确有一个说法是说血压不用控制太低。但是在2017年有一篇很大型的研究打脸这件事情。2017年有一个大型研究，收录了8000个人，就分4000、4000这样，一组就是控制在130几，就是我们讲好像还不错嘛，135左右。另外一组是把它控制在120，就是更好的，就去追踪。最终发现这130几这一组人还是比120几的容易发生心脏病跟中风，所以这件事告诉我们，其实好像140以下还没有到很好，也可能要控制在120哦。所以在2017年这个研究出来之后呢，这三个地方就是我刚才美国、欧洲跟台湾，都改变他们的标准了。目前没有超过150的，就是说你最好要控制在140以下，不管年龄，即便是年纪大于75岁以上，都认为要140以下。对，那只有在一些特殊疾病，比如说你已经合并心脏病了，合并其他肾脏病等等，你可能要控制更好，要130以下，因为你本来就比人家差了，你不控制更好一点更危险。那到去年2018年，欧洲也开了心脏医学会，他也重申他的立场是跟美国跟我们台湾是一样的，他的血压控制也是在140甚至130以下。所以这件事情目前来讲，就是以目前的来讲是一个定论了，就是说血压来讲目前没有认为说150以下 OK，即便你是70、80岁以上，我们都认为应该要控制在140甚至130以下。那我之前碰到几个案例哈，有一个就是80几岁的老太太，她其实本身也是哈，这个很喜欢传简讯呐哈，就是她也是看到这个所谓的某某血压哦。那我相信这种怎么讲呢？看到这种简讯的人，通常会相信人这个潜意识，他本身就不想吃药的人，他就会觉得很有道理哦，吃药反正吃了也会洗腰子等等的哈。那他讲的，我80几岁血压可以到160啊，他就没有吃药。可是他就是有一阵子真的开始觉得头很胀，然后脖子很紧，啊，整天都很不舒服，所以后来家属人带来医院，一量血压200多，然后我就跟他说你这个血压要控制啦，然后他那时候才跟我讲说，我看那个简讯说好像年纪大不用控制那么严格啦。那我就跟他讲刚那一段话，我说其实目前没有这件事情哦，你把血压控制，你把血压维持在这么高，还是会增加中风跟心脏病的机会。但是另外一个就比较悲剧的案例，就是也是70几岁老先生哈，很多我想很多老先生的概念就是不想吃西药了，没有症状没有不舒服他就不想吃药哦。那朋友也跟他讲说他吃药吃多了也不好哦，他就觉得很有道理，他就不吃。那他比较不幸的就是说他那一天来急诊室突发性胸痛，而且他这个痛得很厉害，而且不止前面痛，到后来连背后都痛，马上做电脑断层，一看就是主动脉剥离。那虽然开刀手术结束是成功，可是事实上因为这个裂得太厉害了，后来影响到全身各个器官，甚至肾脏后来开始衰竭。所以其实在家务病房待没有几天就撑不下去就过世了，就多重器官衰竭。对对对，所以其实这两个案例是告诉大家，其实血压高，即便你年纪大，我们认为年纪大是可以稍微放宽一点，但是目前认为放宽也是
也是不要超过140。有一天有一个50多岁的一个女生哦，她来到急诊，她主诉是头晕。那她主诉头晕的时候，我们就会看，我们第一个一定看她的血压什么，我就发现哇，血压是200的100。如果你主诉头晕，然后血压那么高，我会担心是这个头晕就不是一般的眩晕，有可能跟脑中风有关系。我就问她说：“你有高血压吗？”她说。就是那些迷思。第一个，他的迷思是女生不会有高血压，都是男生才有高血压。女生大部分低血压，对，女生大部分低血压，对，他们对他第一个迷思是这个。第二个迷思，我因为他在50几岁嘛，所以他正在经历那个更年期，更年期血压会比较乱。高一点没关系，这个也不知道哪里听来的。第三个就是年纪越来越大，本来就会越来越高，因为你加那个数字加上去会越来越高。声望地位高，这个也高。对，所以他每次量都很高，他都觉得应该都不是。再来最重要一个迷思，重点就是越吃药会越来越严重，所以他就是不想面对。所以他说：“对我好像都有高这样。”所以那时候我就帮他做了检查，就是如果酒驾很厉害的话，警察一定会帮你做的检查，就是摸你的鼻子，再摸警察的手。他这个就做不出来了，他根本点不到。他是快中风。他然后再让他走路，他一直往右边偏。对，后来就做电脑断层，小脑出血。对，可是这个时候你在后悔说，我要吃高血压药，来不及了。我们在复健科蛮多中风的病人，都是因为听信这个网络谣传而中风的。那他们会相信的原因，都说人家如果没有确认，为什么他会传出去？所以我看到了，那你说为什么那么多诈骗的人？他们就说这就是人家精心整理好的。然后传给我们，懒人包的，很佛心，然后让我们大家都知道。而且他每次会说专家出来附专家照片，然后他 Google 就是 AV 男优。没有，他有时候拍医生穿白袍在那边讲。对，真的是一些你知道不是他们本人，因为之前就有人破除这个网络谣言，觉得很好笑。对，所以就蛮多这样子的，就是悲剧啦。那我这边有遇到一个是75岁的伯伯，他是有高血压的家族病史，所以其实他从30几岁就很好的控制，甚至他包包里面都会放一个很小型的血压计，就是每一次就量一下，稍微风吹草动就会量一下的这种型哦。可是有一天呢，他也是叮咚，然后看到号外哇，这个高血压标准放宽，那我不知道他中间到底是经过了什么样复杂的计算，反正结论就是120、180。然后他就想说，哇，那我还我控制的多好啊，离那个超级远的，所以他就想说，好了，快到180的时候再吃药。他就是过了这个样子的日子，大概1个月。那有一天他在开车，就觉得头有点晕，马上停下来量，就200，他就立刻补货，就赶快吃进去之后呢，开没多久就用最后的意志力，因为实在太晕了，他想说我大概不行了，他就靠边停，结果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中风。那这件事情为什么我们会知道？其实隔了4隔3个月，因为他的家人都不知道，奇怪，为什么我们都这么小心翼翼的在度过生活，居然还躲不过这一劫？结果他才就是用这些理智，然后把它拼出来说啊，他就是听信了这个谣言，所以才躲不过这一劫，这样子。我跟你讲，很多事情也许你做了不见得会后悔，但是中风绝对每个人都后悔。对，因为他是改变不了，不可逆。所以你不要去当那个后悔的人。其实为什么会有这个网络谣言哦？我讲一个理论给你听，你听了之后会跟我一样，会刚开始会觉得很相信，你会觉得那个人讲的真好。为什么血压是这样控制的？他们为什么有这个理论你知道吗？他说比如说你现在血压是170，为什么你血压170？因为人体的血压是自动调控的嘛，他会说你身体是需要170的血压，所以你现在血压是170。为什么你身体血压需要170？因为你在血管很硬化，所以他需要这么高的血压，那个血才有办法送到末端去。对，所以说如果今天你血压170，你硬给人家吃降血压药降成140，你就会缺血性的中风，因为你的血会打不到他要的地方。所以像你这种病人要怎么办？你不能够吃药，你一定要多运动，让你的血管更有弹性，让它自动去调节回来。你这个会被那个厂商记。我再讲一次，错，不是这样，好不好？好，我们还是要看那个大数据。你刚刚不要讲错，之前我也觉得很相信哎，讲的好有道理。所以那时候有这个，就是刚才那个陈冠中讲的那个之外，人家在附这段说明超多人相信的，超级多人相信的。但是其实真的不是这个样子，好不好？我们讲的是说，如果你的血压现在是170，好，你的血管这么硬，如果你让它持续，因为你的血压这么高，有没有血管会持续的在硬化？你如果不去控制它，血压只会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越来越高，总有一天会爆血管。对，其实相信这个人还真的不少。那个是我朋友的爸爸，他血压170，他其实早就知道了，
可他就是提起这个东西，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已经传了很多年，不是最近。嗯，那时候他那时候开始又头眼晕的时候，他就去量血压嘛，就发现血压170。他儿子马上叫他去吃降血压的药。我跟他说：“哎，你这个血压太高，会不会爆，不会爆血管？”他说：“不会啊。”拿这个理论给他看，说：“我就是因为我需要170，所以我血压170啊。你叫我降，我等一下就真的中风了，缺血性中风。”他儿子被他唬一唬也很相信，他觉得哎，好像也很有道理哦。他还问我，我说没有这种事。结果他还那时候可能还不够红，他也没有相信我，他就说没，好像就听了他也没听我的建议。他爸就这样继续运动，可他爸很爱惜自己的身体，他就开始运动，因为他认为说要靠运动让血管软化。嗯，风雨无阻哦，也不管那外面天气多冷，他都是这样。就那一次就在冬天的时候，一大早出去晨跑，跑回来坐在沙发上，突然间就他们叫他吃早饭嘛，突然间不讲话，也眼睛也睁不开，就叫他都叫不醒，送到我们医院大便脑震荡啊，大便脑震荡，运动回来大便脑震荡，特别是那天天气又很冷。嗯，都在讲嘛，那一天血压170，出去运动，可能那个天气又很冷，所以那时候血压血管再一收缩，那个血压可能是200多，啊，跑回来就大便脑中风。嗯，哎，不过还好他意志很坚强，就是最后有回来了。他最后开完刀之后，坚强复健了2年哦，他几乎有回到他中风前的样子。嗯，我现在就不相信那个谣言了，他现在有在吃药。对，把赖删掉。我们周边也很多梦都不会晕的，但是一量都180，他说我不会安诺啊。嗯，那我就解释给他听。你我一样的嘛，我血管是130，你180，这样疏通血管，可是你血管会越来越硬，嗯，会脆弱啊，就是有一天它靠运动，它也不会见得会软化，嗯，它就是处于170的状态，所以很容易就爆开，脆裂掉，嗯，所以它要爆中风突然倒下去是，它可能爬山就中风了，很多人爬山爬到一半就倒掉了，他可能他血压平常就没有在注意的，所以血压高为什么要吃药，就让它降低。让你这个血管可以多用几年，对，要不然你很惨了，好可怕。是，我们看看下面，用公园的单杠伸展治疗背痛50间。我现在看蛮多长辈会在公园在那边吊的，啊，脊椎受伤的会是吊一吊啊，对，像我们家里会有那种倒吊，对，那感觉超好笑的，就自己吊起来。哦，我觉得腰有点酸的时候去拉一拉，嗯，我认为有用。啊，我这个也是跟江医师一样，暂时。啊，暂时，对，为什么暂时？对，就是有一些要说明啦。对，因为我们这个题目是说用单杠伸展，其实我们希望是用吊的方式、拉的方式来练肌肉。嗯，这个可以增加我们的活动度跟肌肉力量。你说不能光吊着不动，对不对？对，但是很多人都是这样放着给他捶，然后脚收起来，然后晃嘛。这个你有手不支持，因为他拉不上来，你上不去啊，对啊，手没有力，对，太难了。对，可是这个就是用，只会让这个50间越来越不好，因为50间就是粘连嘛，我们要慢慢的去增加它的活动度，把它拉开。所以通常如果要使用单杠的话，我们就说慢慢摸上去，然后可以抓的地方就是手扣着，然后靠过去就好了，不是真的在那里吊，因为很多人吊着之后就是更严重。那我在这边有一个50岁的大姐，她也是一开始50间来治疗，她就觉得啊，这复健科真的是跟大家说的一样，都做很久都没有用，那到底要怎样才会有效？然后我们就想说，你就是体质各方面都需要参考啊，她就问我们很多也是网络的资讯，说她可不可以做这个运动啊，那个，然后我们就说你现在急性期还不适合，等到这个过的话，我们会教你怎么样来做运动比较好。结果2周就看不到他的人，然后后来他再来医院的时候，孙子先跑进来说啊，老师，我阿嬷去进香的时候啊，手都不会动，跟着那个神明一起这样咚咚嗨咚咚嗨，就是他就说连杯子都拿不起来，50间了。然后我们就说怎么会搞成这样？他才就是不好意思的说，因为他回去就是看到有吊单杠可以治疗50间，然后就请儿子呢在家里门框就架了一根单杠。对，那他本来是垫脚上去，他就觉得不够，要弄到最高，然后就垂吊在那边，等到广告他才让自己下来。哇，吊那么久，就这么意志力很坚强，其实50间应该是弄不到，我不知道他怎么弄上去的，反正他就是这样，才3天就红肿热痛，结果因为要去进香，所以就是用止痛药来撑着，然后结果痛到是完全睡不着，而且是要坐着睡，因为只要碰到就会痛，然后也没办法洗澡换衣服，就全身很臭。后来就是这稍微好一点哦，赶快换衣服来就找我们。那这个大便也擦不到屁股。对啊，对啊，真的没有办法，没办法过去。对啊，对，所以我在这边分享一个，因为五十
间是粘连嘛，跟筋膜有点关系，所以在家里可以做一个简单的运动，来把这个粘连的筋膜可以拉开。就是我们首先平举，对，然后想象我们肩膀都不要动哦，想象你的手被人家拉往前拉，然后你的肩膀就是快 hold 不住你的手背这样。对，看起来好像没有在动，可是其实里面是被拉开的。对，这样子撑20秒，然后之后后面的动作也是，我们往后顶，好像后面被拉住一样，这可以伸展我们前面的筋膜。嗯，对，手要伸直哦，对，手要伸直，然后也是20秒。再来是如果我们的患侧这边50肩还有一个动作要做，就是肩膀也是一样平的，然后头也是摆正，然后我们就用肩膀去靠耳朵，头不要下来哦，努力的去靠耳朵，头不要下来，对，也是撑20秒，然后慢慢的就是里面的筋膜就会比较松开，就是要不要把粘连的要把它打开了，对对，这种层面的打开，对，你看还有这样，对，千万不是这样，你有一种可不可以这样的？对，这个是如果说有一些人他可以做到这样的动作的话，在这个情境过去可以就是做一些画圈啊，然后往后的伸展，因为其实50肩就是各个方向都不能动嘛，都冰冻起来了，所以其实有空的话就多做，因为现在低头族很多，压迫到神经也会引发到50肩。那我们说开刀才会粘连，我们就没有开刀，为什么它会粘连？其实有的时候跟我们平常的习惯有关系，还有睡觉的动作固定的，对对对，就是长期维持在某一个姿势，它就黏住了。对啊，像我本身是直播主，就要长时间使用电脑，然后跟手机，那我常常打键盘啊，然后用滑鼠就造成滑鼠手这样子。那一开始只是觉得肩颈很酸痛，想说去按摩会不会好，结果按不好。那后来呢，想说跟我家人讲这件事情，结果我妈因为长辈就喜欢看一些没有用的资讯，没有经过求证的资讯，就会传一些影片，说什么可以甩手啊、抖肩之类的。那这样做之后有稍微舒缓，但是就是治标就是不治本嘛，所以我就想说用，结果发现手没有办法伸直。哦，对，因为我使用时间太长了，就大概会5到8个小时，哦，那蛮久的。动作这样，对，就是跟上班一样嘛，上班族那种在打电脑的，他们中间都没有什么休息10分钟、15分钟，很少很少，就可能起来喝个水、上个厕所，就然后一直这样，然后发现就是起来要睡觉的时候，发现手就只能这样。我就变僵尸了，对，就只能这样，没有办法伸直，我觉得很紧张，怎么办？那还是去看中医复健科，然后复健科就说我可能就是肌肉使用过度，就有拉伤的状态，然后就帮我针灸、电疗跟贴药膏。那我想说，与其看影片，不如去复健。有一天呢，有一个60几岁的女生啊，她来到急诊，她是刚刚去做推拿了之后啊，说肚子痛。然后因为他就是有50肩，然后他很喜欢去给人家按摩啊推拿，我想说推拿完了怎么会肚子痛，他就说哦，那是他常常去的，然后就是口碑很好这样。他说今天呢是让他们踩我的背这样子，就很舒服，很多人喜欢被踩背，对，然后他就说很舒服，就他们就跟他说我们有新的疗程是踩肚子，对，然后他也是就可以讲出一套学理这样子，对，然后就踩到他踩，就他真的让他们踩。然后那时候我就想，不对，这个很危险，你去菜市场你买一个粉干下来，你肚子脚踩下去一定碎掉啊，这一定有问题，就做了超音波看到肚子里面都是血水，但是肝没有事，就不知道哪里来的血水，所以我就跟他说哇，你肚子里面有血水，这个很有问题，你赶快叫你家人来，就他还质疑我说我是不是看错了，我搞错了吧这样。我说可是你就是不舒服，我现在就是看到血水，下一步只好要进开刀房去看了，是不是哪里在出血这样。后来就开完刀就从里面抽了2000cc 的血水，就是他的那个网膜上面的某一条血管啊被那个踩断了，对，可是呢，这个时候呢，请下一下悲伤的音乐，就是我这是给我一个很大的感触，就是怎么会他从头到尾啊都不会觉得对方有问题，但是我的道德上，我当然也不可能去指责说就是这样的问题。可是呢，如果这个刀没有开好，如果江医师你们外科没有开好的话，他可能还会来告你们说，我们没有开好，所以我们台湾的医病关系变成。
他还花2000多块去那个按摩，然后他挂急诊600块，还质疑我说我是诊断错误。因为在国术馆这样，大家在那边等的时候，旁边人会跟你说哦，今天就五号哎，我排了5个小时才排到，然后旁边人说哦，真的，我带那大中午就来排到晚上，然后我自己就是去，因为我也是举不起来，然后他就会手一个男生手拉你，然后脚也拉你，这样拉拉拉，拉我隔天下不了床哎。今天讲的是肩颈酸痛，那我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肩颈酸痛虽然大部分都是肌肉痛哦，可是还是偶尔会碰到一些例外，30几岁的男性啊，那他其实有点肥胖啊 ，BMI 大概35是比较胖一点，但他除了血压高之外，其他都还好，没有血糖的问题，没有胆固醇的问题，也没有抽烟，所以整体来讲是算是没有什么不良嗜好了。那他最早是因为血压高来给我看门诊，我们就控制血压是都不错，那就规则追踪1年左右之后，他大概2-3个月前他就跟我说，怎么觉得最近背后痛痛的，这样附件怎么做都没什么效，会痛。那我就问他说，那什么时候会比较痛？他说他活动的时候比较痛，或爬楼梯或走楼梯的时候觉得背开始在痛。我说这样可能还是要小心哦，会不会其他问题？我说那不然帮你做一些检查。就心电图 X 光一做完之后，就发现那心电图就不对劲。我就说，那你这个要小心，会不会心脏的毛病？帮他做了一系列检查之后，发现真的是血管阻塞了。他才30几岁，其实没有很大的危险因子，他就是肥胖跟血压高。结果我们派心导管进去做，他3条大的血管几乎都塞得很厉害。哇塞！还不到40岁，没有抽烟的情况下，后来放了5根支架才解决。啊，解决之后他就说他的背痛好很多，几乎又没有痛了。啊，当然最后还是要强调，不是危言耸听啦，因为。我发现很多人其实很认真，认真的患者，认真的观众其实非常多。很多人看完之后，下一个门诊就有很多背痛的来，说我是背痛，我是不是心脏病啊？什么？你现在讲我都觉得我背在痛，是心脏问题。对啊。但是说真的，比例没有那么高，只是跟大家讲说，如果你背痛，第一个还是要先找复健科医师。但是如果说真的治疗没有好，还是要怀疑其他的可能，那可能就要去其他科，去心脏科。你不要一直强调没有好，一直讲复健科。好，我们来看下一个。运动后狂吃肉才能增肌减脂不会胖，因为大家都说你吃完就可以大量吃肉嘛，对，淀粉不要摄取，对，这个观念对不对呢？来举牌，错，是吧？错，什么错？对，那我举错好了。我觉得也是错的，因为我们这样吃会越吃越胖啊，感觉会越吃越胖。那这边就是恭喜大家，就是给一个错。但其实呢，运动后啊，要补充蛋白质是一定要的。如果你想要增肌减脂的话，但是如果说没有搭配碳水化合物，这个效果就没有那么好。所以一定要记得搭配。那一般来讲，我们会说1公斤的体重可以配0.4克的蛋白质，然后再配0.8克的碳水化合物。对，但是其实很多人都会吃超过那个量，然后又没有再配碳水化合物，所以就会变成他可能体重增加了。那我这边有一个25岁的女生啊，她就是想说，要增加她的肌肉量，增加代谢，这样以后她吃很多有的没的才不会那么容易胖。所以她就想说，她要透过饮食跟运动，让自己的肌肉量暴增。结果呢，她就是这样子做之后，2个月体重增加了5公斤，可是肌肉可能只有多0.5左右。她就傻眼，然后赶快来医院求诊。那后来我们就发现，其实她的第一个错就是运动。运动基本上我们会说这个要中高强度，就是你一定要喘才行。他就是做那种体适能啊，然后很开心的那种运动，所以他在吃很多蛋白质就会没有用。第二个是他蛋白质实在吃太多了，即便他都吃那种水煮鲔鱼啊、水煮鸡胸肉啊、水煮蛋什么，但是他还会再加一杯乳清蛋白。他想说，哦，我一定要再吃多一点，不够的就用乳清蛋白来补，所以这样子就不行。再来是他完全没有吃碳水化合物。碳水化合物其实是在帮助我们补充这个肌肉的能量之外，还可以协助我们这胰岛素不要，就是出来之后不要去分解肌肉，所以还是有帮助的。但他就是没有做好，然后又吃太多，那我们就赶紧帮他调整运动跟饮食。那接下来他大概半年以后才慢慢的达到他的目标。所以不要以为运动完了可以大吃大喝，对，所有东西都跟吃有关系。如果维持苗条身材，是，你也知道我儿子就是，小学5年级跟我一样高，然后78公斤，所以呢，我有每次我们俩运动完，那我就想说，我们都那么辛苦的运动了一个小时，为什么不会瘦？对。不是为什么不会瘦，就是一运动完一小时，我们就应该要去吃个热炒，要好好的犒
赏自己这么辛苦的运动。那我们就去问营养师，营养师就是他有跟我们讲，他说其实你不需要去到吃到大鱼大，其实你刚做完运动，你就去便利商店买一瓶鲜奶，你就喝鲜奶就好了，因为其实鲜奶里面的营养价值就已经很高了。那可是因为我们只有去买鲜奶的时候，常常都会就是先去看它的那个保存期限，有没有都尽量拿后面一点的。那可是其实后来才知道，也要去注意就是。那个鲜奶上面有没有这个？有一个小牛，小牛图案。这个小牛图案其实它就是那个鲜乳标章。那这个鲜乳标章其实就是我们国产牛乳的身份证，因为它代表产地，然后呢，它也就是让你知道说这个就是这个鲜乳是100%是国产鲜乳。那这个鲜乳其实呢，国产鲜乳其实就是台湾的酪农他们制造的，所以非常新鲜，也没有添加任何的化学物质。所以品牌不是一家了，很多家只要符合。其实你不用去。像我现在就给大家看，有这么多的品牌，你只要有认，对你就是看到有这个小牛图案，不认厂牌，认那个标章啊，认这个标章，因为这个标章其实就是让你跟你讲它是非常新鲜，然后是我们国产，而且你知道其实这个鲜奶啊，就是像这种鲜乳，你在便利商店、在超商、在大卖场还有超市，你都可以看到，一定都会有这个。鲜乳标章的，它非常新鲜，它可以让你补充钙质，然后增加你的肌肉量。对，它其实真的是蛮好的，因为你看，其实孕妇也很需要，因为像我那时候在怀孕，半夜都会抽筋，那就是缺钙的表现，所以其实需要多喝鲜奶。小朋友也是，那我们家都会有这个，就是冰箱打开。没有这么小，我们家是那个大桶家庭式的，你知道？因为我儿子就把那个，是不要把牛奶当水喝了。那可是呢，就是还是每天都是要按时要喝。适量嘛，适量。对，要适量。那可是就是在这边再提醒大家，你就是一定要注明看到这个鲜乳标志，因为这就代表是我们台湾的国产鲜乳。补充说明一下，就是我们一直提到大家运动后很想增加肌肉生成，那其实肌肉不是说生成只有蛋白质而已，它其实是要配合所谓的碳水化合物。如果说我蛋白质吃超量，超过身体所需要，其实它还是有可能变成脂肪，然后囤积在身体。而且其实非常大量的蛋白质啊，我们在肾脏代谢的负担哦，其实它会怕长期也会有负面的一个影响啊。那我自己是有一个个案，她其实是一个22岁的女大生，那她一直觉得她自己肉肉的，所以很想减肥嘛。那减肥不外乎两件事情，运动然后饮食。那运动的部分她就遵从教练的指示，那饮食的部分她就上网看了非常多的资料。哦，那他看到的资料是这样说，哎，你要增加肌肉，运动后一定要吃非常大量的蛋白质哦，而且你的蛋白质最好是用动物性的油脂来做烹调哦，所以他呢就会吃一大堆牛肉啊、鸡胸肉，然后用牛油、猪油这种来烹调。那更激进的是，因为网络上说不能有碳水化合物，那后来因为他打工的地方要健检，他就来检查，然后就发现说，哎，检查出来那个结果报告。他胆固醇飙到快400，根据调查啊，我们国人缺钙哦是高达90%，这么多，对，国人缺钙很严重。那如果说我们是发生在小孩子，会蛮麻烦的，因为会影响到他生长的这个问题嘛，对。那其实营养师会一直很鼓励补充鲜乳啦，第一它蛋白质是很优质蛋白质，再来钙质很丰富，还有其他的营养素。根据国健署它。每一个人的每日饮食指南是希望大家可以每天喝2杯鲜乳。那所谓2杯的量，一杯是240cc，也就是我们去超商看到那个最小罐的，这个就这个，没错，那个大概236，就是大概240cc。那一天每一个人是最好有2瓶。的量会比较符合我们所需要的这个营养。另外的话，其实除了刚刚讲到健身者、小孩、成人，再来就是长辈族群啦。长辈现在大家一直在探讨的议题，第一肌少症，第二饮食疏松。那再次强调，因为牛奶里面的这个蛋白质、钙质、营养素都有助于我们肌肉或是骨骼的一个发展，对，所以其实长辈也是非常鼓励可以去做补充。那另外我们提到刚刚所提到的这个鲜乳标章哦，其实这个标章它是政府所发行的。那当我们去超商或是大卖场看到说我们的鲜乳上面有贴这个标章，它代表的意思是它里面所使用是100%我们国产的鲜乳所制造成的。那会建议民众大家在挑选可以认这个标章，一方面是有一个保障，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就可以支持台湾在地的鲜乳。
这是应该的。对。不过今天这么多，我们网络上传来传去的，也不要说是尽全部是假的，但也不要尽全然都相信。我觉得如果说到没有把握的东西，不要乱转，这会影响大家健康哈。这个有任何疑问，应该咨询专业的医师，才不会让你赔了夫人又折兵，把金钱跟健康啊都赔上去，那真是划不来。对，再次恭喜燕君，除了辛苦在，有感谢，有感谢，啊，谢谢恭喜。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